93年的，他58年的，在一起一年多。开始是有一点点顾忌，怕我爸可能会不同意吧。后面想想，他们也管不了我。不一样的就是年轻人他比较急，我是可以考虑，但是我妈妈也是不会说要小孩的。我觉得他的心态就跟年轻人一样，但是他会更成熟一，更理性。随便他们说去，我过的是我的生活。这个是上了浪榜的，大家注意看啊，顶猴，顶猴给上来的啊，九派报道的，还是个异国恋啊，对方是哪国人呢？没有说啊，大概他姓李，大概是新加坡呀。是看这个穿戴不像是贫穷的地方吧。评论65岁感觉像是免费照顾老人的保姆。评论成熟对65岁还算优点吗？评论图钱呗，难道图他不洗澡？评论都是成年人了，应该为自己的决定负责，不必在乎他人的意见。评论这个是菜台 CT 啊，这个是小粉红，他说两个人你情我愿关你屁事儿啊，实在你没事干了，去村东头把大粪挑了，要不然上报到联合国问问安理会有没有意见。但还是有玄机的，比方说他怎么不谈是一个反向的，他不会说，比方说一个30岁的男生迷恋上一个65岁的尼泊尔大妈，他没有这个他虽然是30岁的女生恋爱一个65岁的男子，还是个发达地区的男子啊，这个是有踪迹可寻的啊。性啊是一种生产资料，是一种能源啊，能可以上这个东西的大概还是符合男权这个东西，哎，男权越重就越是个问题吧啊，一个越文明的一个社会它当然也会有这种现象，大概不会被大家太关注。顶猴来讲这个事儿，可能就讲它的合理性啊，似乎在巩固男权这个东西吧。谢谢大家。